进到我家里面来呢？你不赶快开门，我待会儿让你好看。某日电视画面骤然切断，一则紧急播报打破了日常。一场罕见的强力台风逼近本市，官方强烈建议市民立刻开展防护准备。美伢见状，立刻决定去超市购置紧急物资。可她刚踏出家门，天空顷刻变得灰蒙，风声呼啸，阳台上晾晒的衣物被扯得左右摇摆，接着滂沱大雨在毫无征兆的情况下倾盆而下。小新透过窗户看到这一幕，心里冒出个念头：要是他能先人一步把衣物收回，美伢回来肯定会对他赞不绝口。下次妈妈一定买小熊饼干跟动感超人的玩具给你啊！正想执行时，却有更凶猛的阵风袭来，直接把衣物吹得满天飞。就在此时，美伢拎着满满购物袋匆匆回到家，看见阳台上一片混乱，心中还庆幸还好不是自己家的衣服。可她话音未落，一条被风卷起的小内裤竟然飘落到她面前，让她又惊又尴尬。妈，那是你的内裤。照你这么说的话，刚才飞过去的就是全都是我们家洗的衣服啊！小新瞧见狗屋里的小白正蜷缩发抖，便提议把小白也带进屋躲避风雨。美伢点头同意，小新不顾风雨扑面，径直冲到狗屋，结果发现他竟然爬上狗屋顶，摆出类似动感超人的夸张姿势。小新辛苦把小白护送回屋，又匆匆将门窗一关，结果一时疏忽，竟把美伢独留在寒风暴雨里。小新只是顾着心疼小白的状况，却忘记了尚在外头的母亲。美伢只得在冰冷的雨中拼命呼喊，场面让人又好气又好笑。直到美伢苦苦哀求，小新才恍然大悟，手忙脚乱把她放进室内。美伢冲进浴室一番清洗后，回到客厅准备追看气象新闻，谁料小新又突然将门拉开。中间气压达到7.8，瞬间最大风速达40公尺。老妈，你怎么了？为防再生意外，美伢下定决心，所有门窗统统锁死，甚至将卷帘拉得严严实实。此刻广志深夜归家，却只看见一片漆黑和门窗紧闭。他焦急地叩门喊话，屋内却毫无反应，只留他在风中惆怅徘徊，满脑问号：为何家里变得如此安静与封闭？快开门！好像有人在敲门呢。大概是台风吧。你没有带礼物，我们才不让你进来呢。在一个明媚的周末，小新在街角偶遇了娜娜子。她正从手提包里掏出几粒种子交给小新，这些是她精心挑选的胡萝卜种子。她轻声地向小新托付，希望他能亲手栽种并培育出绚烂的胡萝卜。小新满载期待，回到家中便找到了美伢，请求她的指导。你有办法自己照顾植物吗？当然可以，因为人家已经让娜娜子姐姐约好了啦。美伢见此便将其视为一个教育机会，想要通过这次园艺活动来培养小新的责任感和自给自足的能力。他们一同动手，细致地准备土壤和工具。小新抱着满心的期待和梦想于那片土地上，小心翼翼地播下希望的种子。每颗种子的覆土之后，他都低声许愿，希望能够得到娜娜子的青睐。小白，你一定要好好守护我的小拉迪修，如果有可疑的人要把他带走，就用动感超人贴给他好看。几天的光阴荏苒，那些胡萝卜终于突破土壤，露出了生命的绿意。小新差点用可乐给胡萝卜浇水，幸好美伢及时发现，避免了一场可能的灾难。随着胡萝卜日渐长高，为了让每株都能获得足够的养分和空间，美伢决定输掉一些。小葵模仿着美伢的举动，过于热心地将胡萝卜疏减至只剩下3株，这让小新无比心疼。时间一天天过去，小新的心思早已不在胡萝卜上，反倒是小白不辞劳苦地照料着那片小小的胡萝卜园。无论是浇水还是遮阳，都做得无微不至。终于在一个阳光明媚的早晨，美伢在晾晒衣物时注意到那唯一一株成熟的胡萝卜，她激动地呼唤小新前来查看，并提议将其收割作为晚餐的佳肴。但小新坚决反对，他要将这颗胡萝卜作为心意之礼献给娜娜子。娜娜子姐姐，这是人家灌注爱情栽培出来的拉迪修。哇，好厉害哦！小新真是个天才，娜娜子好感动哦。哎呀，人家也没那么好了。便立刻小心翼翼地将其从土中拔出。在小新心中，他已经构想了一个向娜娜子求婚的浪漫场景，其中那根红萝卜是他表达情感的关键道具。他正打算把这根珍贵的萝卜放入一个精致的盒子里作为礼物，但在这个计划即将实施时，广志不经意间看见了这根萝卜，一时兴起便将其吞下，留下小新面对破灭的梦想愣在原地。但其实这根萝卜是小白日夜辛勤看护的结果。是爸爸不好，可是爸爸又不是故意的，就原谅我嘛。我受伤了，你吃掉人家那么小心呵护的小拉迪修。在小爱的保护团队中，不期而至的人员更替让整个校园哗然。常见的面孔黑鸡今日未见踪影，代之以一名从未露面的女性保镖。课堂上，吉永老师敏感地意识到了这一变化，便询问了小爱身边的这位新面孔是何人。小爱随即向同学们介绍了他的新保镖。对此，正南出于好奇，追问了黑鸡的下落。小爱低沉的回应说，黑鸡因偷食其点心而被开除。小爱最喜欢的醋盐昆布，黑鸡居然偷吃掉了。
此变故使小新感觉到小爱处理问题的方式可能略显严厉。旁边的乐天听闻此事后神色一沉，而小新却似乎并不太在意，甚至对乐天进行了一番戏谑。小爱立刻阻止了乐天的激烈反应。与此同时，吉永老师表达了对乐天可能扰乱课堂的担忧。尽管乐天坚称需要随时准备保护小爱，以应对任何可能的威胁。课堂之外，园长携带教学用品进入教室时，却被过于警惕的乐天误以为是来者不善，结果无意间将园长制服。园长的略显夸张的形象，往往使人产生了一些不必要的误解。休息时间，学生们开始讨论他们所怀念的黑鸡。不同于乐天的高调护卫方式，黑鸡总是在背后无声无息地保护着小爱，这种低调的保护方式更受他们的欢迎。在学校的最后一堂课结束后，小爱感到无比疲惫且肚子咕咕作响，她渴望来点零食来缓解这份疲倦和饥饿。然而新任保镖乐天坚持按规矩行事，认为现在还不是吃零食的适当时间，这让小爱对这位新保镖感到些许不满。就在这僵持的时刻，黑鸡如影随形般出现，他随手按下了遥控器，车里便弹出了小爱钟爱的零食。小爱的眼睛随着零食的弹出而一亮，她转头向那熟悉的身影望去，黑鸡正站在车辆不远处微笑着。利用这一机会，小爱假装让乐天去买饮料，借机悄悄地脱离了车辆，希望能单独行动片刻。乐天很快察觉到小爱的行动，急忙跟随。小爱一边跑一边向乐天喊着让他不要跟来。在追逐中，乐天注意到前方有一片泥泞，他本想防止小爱踩进泥潭而弄脏衣服，急忙推他一把，但力道过猛，小爱不慎被推得腾空而起。关键时刻，一向机敏的黑鸡及时投掷了一个救生气垫，准确地接住了飞翔中的小爱，成功避免了潜在的风险。黑鸡对乐天的鲁莽行为进行了严厉的斥责。乐天意识到自己确实过于冒失，决定暂时离开，返回保镖学校进行更严格的训练。虽然小爱心中对黑鸡的重新归来感到高兴，她却装作无所谓的样子，不愿轻易显示自己的清淡。如果一直在看着小爱的话，那么应该可以更早来救我才对吧？是。为了惩罚你，我命令你回到小爱身边，随我使唤。小新则提醒黑鸡今后应该避免再偷吃零食。黑鸡轻描淡写地解释了之前的误解，原来他之所以偷吃零食，是因为他在进行试毒以保护小爱的安全。那天国家体育部派遣了曾经的短跑冠军小勇和一位经验丰富的短跑教练前往双叶幼儿园，目标是发掘潜在的短跑新秀。这消息让阿豹十分震惊，他开始思考自己的黄金时代是否即将来临。面对这种情形，小新以一种玩笑的方式提到了猎豹，而猎豹则迅速反驳道：你们忘了我为何得名猎豹了吗？这名号来自于我与猎豹相媲美的速度。为了测试孩子们的运动才能，两位专家安排了一场跑步测评。他是不是很厉害啊？还蛮赢耶，好酷哦！幼儿园的孩子们陆续展示自己的奔跑能力，而短跑教练则用摄像头记录下他们的表现。当所有孩子都完成了测评，金牌得主和教练开始回放视频，细致分析每个孩子的技术。不过当轮到阿豹的表现时，由于存储空间已满，他的精彩表现未能被记录下来，这使他感到极度挫败。此时吉永老师宣布孩子们休息10分钟，金牌得主与教练进行了深入讨论。短跑教练认为这批孩子中没有发现特别出色的才能，但小勇则不同意，他挑战教练的判断：你真没看到吗？他又播放了视频，慢放中显示小新一边快速奔跑，一边从口袋中取出巧克力饼干享用，展示了他在轻松掌控比赛中的非凡态度。短跑指导的惊讶之情溢于言表，竟然能在奔跑中拿出饼干，并且不止一次的享用。小强立刻更正，不仅2次，实际上是3次。他们认为一旦小新避免这些分散注意力的行为，他或许真的能显示出其短跑潜力。为了测试小新是否具备加入国家队的潜质，小强拿出一块诱人的巧克力。短跑指导随后宣布，即将进行的短跑比赛的胜者将得到这块巧克力。一听到这个奖励，小新立刻兴奋起来。随即短跑比赛开始，孩子们都全力以赴地竞争这块巧克力，但大部分表现平平。我要跑第1名，让他们看到我的跑步天分才行。哇，好温暖呢！讨厌，不要擅自取暖啦！然而在小新所在的小组比赛中，阿豹因小新的不断干扰而分心，结果一开始就输掉了比赛。出乎意料的是，这一组的胜者竟是正男。2位专家因此感到颇为失望，他们没注意到小新在赛后从鞋子里倒出了一块大石头，终于明白为何跑步时感觉怪怪的，原来是鞋中的这块大石头，即使有这样的阻碍，他仍能维持速度。最终当短跑冠军和指导离开幼儿园时，他们并未见证小新因受到场边美丽女孩的注意而表现出接近瞬移的速度，小新因此错失了成为专业运动员的机会。如果没有这种遗憾，奥运赛场上可能就能见到他的身影。